晴空万里啊，大海退潮了，走，咱们出发赶海喽。看这儿有好多海鸥的脚印啊，这边发现一个小蛤蜊，海鸥居然没有吃掉它。站住吧，你个小猩猩，一只紫色的小猩猩，这应该是个猫眼螺吧。哎呦我去啊，这舌头啊，真肥哦。这皮皮虾又调皮了呀，收了啊，回家给你找个女朋友。什么玩意儿啊，怎么长这样啊，都晒秃了皮了。嘿嘿，上货了啊，大螃蟹我的最爱。哎，这好像少了一只大钳子。哇塞，好漂亮的扇贝啊，紧紧的抱在一起啊，这是秀恩爱的吗？在这里又来一个。哎，这也是个一个独臂大侠，还是个孕妈妈，放了吧。这样的贝壳一定要送给点红心的小可爱们，这是我今天赶海啊捡到的贝壳，摆了个造型，喜欢这些小可爱的打个666。嘿嘿，快手拥抱每一种生活。